色差的话有提亮三阶这样子。<noise> Hello，大家好，<noise> 我们今天来到的是位于江南的 Coconut 基 <noise> 它是一间就是在位于江南的牙医。<noise> 我今天要体验的是美白牙齿，那就今天就跟我一起去体验看看吧。 어머니 로 已经做完美白牙齿的疗程，那我刚刚的那个色差的话，有提亮三阶这样子，我觉得现在的牙齿明显的话就变很白这样子。那他们刚刚也说，就是你如果治疗完牙齿之后，大概可以维持六到一年，就是每个人不太一样。 那你如果想维持更久的话，可以买他们的就是美白牙膏，就是刷奥的美美白牙膏，他们可以维持的效果比较久一点点。那这边的话也是一样，就是你如果是美白牙齿的话，它是可以退税的，所以大家也要记得待会到来。那治疗完美白牙齿之后，要尽量避免喝咖啡啊，就是有颜色的东西，这样子就是一周以内要避免这些食物。那希望大家喜欢这一片。